大家好，欢迎收看2月18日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蒋文杰。首先带你来看到的是，为了能让全台的民众更加深入体验食农教育的多元、有趣与意义，那么花莲县政府从2月18日至2月20日三天，在花莲县立体育馆举办全台最大、丰富、有趣的2022花莲食农博览会，而县长徐正伟也广邀全台的民众前来体验。为了能够让全民更能够深度亲自体验食农教育的多元、有趣以及重要的意义，花莲县政府并且特别举办全台首次更大规模的2022花莲食农博览会。现场除了汇集全台44个推动食农、食育，县长徐正伟、立委傅坤奇、行政院农业委员会、台湾好基金会等单位共同展示食农教育的丰富教案以及互动的游戏。在去年12月，这个食农教育法已经通过，让花莲以及全国如火如荼的展开。而在这七年当中，我要谢谢农会不断的推动有机友善。花莲目前的有机耕种面积2827公顷，再加上友善耕种面积1000多公顷，将近4500多公顷，已经足以占到全国有机友善的33%。如果只算有机的话，花莲的有机耕种面积已经进到台湾的1/4。所以我们的目标是往有机来进行，而我们的背板上有写我们联国和联合国 SDGs 17项联合的指标，这也是其实在跟着我们整个联合国的指标来进行，再加上净零碳排2050年。所以我想之前在推动的是低碳旅游，现在要低碳再加减碳，所以我们的工作很多，愿景在前面，端看我们大家一起努力。光靠花莲县政府不够，光靠中央不够，我们今天有40几个推动食农食育以及环境的相关单位来到花莲，实属不易。所以今天有这么多的我们的学生，还有这么多的农业以及我们花莲的乡亲都来到会场，第一个体现到花莲七年来我们在推动食农食育有机教育的成果以外，更希望结合国家的力量以及社会的公益的力量，让整个食农食育的教育以及有机的社会往前再迈向一大步。为期3天的活动，除了近40个全台推动食农教育的单位前来展摊之外，也将现场规划趣味闯关区，并且带领可爱的小朋友们与民众互动。现在活动赠奖相当的丰富，邀约全民来到花莲，透过许多亲子同乐的活动，体验食农教育的重要意义以及多元有趣。记者周明华人社报道。